我实在太好这一口了。Hello， 我们是澳门酒窝夫妇，我们现在在汕头，准备再去吃一家神游，因为我实在太好这一口了。我点了一个樱花虾，一个小青龙，还有一个三里蟹，买单284。樱花虾的肉质呢是比较爽脆的，然后有点黏牙。我也来试一下这个小青龙。哇，它的龙虾是 Q 弹有嚼劲的，我都吃到冰沙了。好，一定要冰到这样子的，不然怎么会说是界中的冰淇淋呢？这个是他们强推的山顶蟹，我就觉得这个山顶蟹的味道不对。是吗？人家招牌来的吗？它的肉质是散的，所以你认为它不新鲜？对。那你看你今天晚上拉不拉不拉？我跟你说一点哈，如果山顶蟹或者任何的蟹它不新鲜的话，你夹出来的时候那个晃是会流到的。你们觉得它新不新鲜？你们城市有什么好吃的美食想让我们去的，评论区告诉我们。